一个视频教会你叠加音效做出大片效果。我们先看原片。那刚才前面这一段不到2秒钟的镜头呢，需要叠加几个不同类型的音效才能做出这样的效果。听完之后呢，其实可以发现啊，这里面有上升音效，有光晕金属摩擦，有故障，还有转场下降。好，我们把这4种音效叠加到一起啊，就能出现片头的那种类似的效果。然后我们还可以把它合成一个单独的音效啊，下回做一个片头或者出现一个震撼的字幕都可以用上。以后我在每日一镜合成的这种长的音效呢，我都会更新进我的音效库，方便大家调用。希望这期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我们下期见。